大家好，我是点子哥。平时我们发现呢，冰箱的冷冻室会加厚厚的一层冰，而呢，冷藏室的保鲜性能也非常差，是吧？这种情况呢，其实就是冰箱出现了一些问题。所以今天呢，点子哥就教大家用一张钞票来检测冰箱到底出了什么问题，赶紧的来学习一下吧。检测的方法也很简单，我们将钱是吧，夹在冰箱的门缝上，这样子，如果能轻松的拉出来，就说明冰箱的密封性能非常差。出现这种情况呢，一般都是冰箱的密封胶条是吧，老化变形导致的。出现这种情况的解决办法也很简单，我们准备一个吹风机，然后开启热风滴打。利用吹风机的热风能使密封胶条迅速的膨胀起来，恢复原有的弹性，大概吹1分钟左右就行了。好了，吹好后了，我们再加上钱试试。发现不管怎么扯也扯不开了，说明冰箱已经恢复了原有的密封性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。如果学会的话，赶紧分享给你的朋友和家人学习一下吧，这样可以帮助更多的人哦。也可以在下方点击关注，每天都会有新的视频分享给你哦。也请在下方给我留言和点赞哦。下期见。